朋友们好，我们都知道啊，这考汽车驾照得过了18岁。但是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这允许骑电动车的法定年龄是多大呢？那这儿呢，咱们留个悬念，然后呢，看看后面发生的事情。家住在河北石家庄的张倩呢，是一个高2的学生，长得很漂亮，也很乖巧懂事。由于这个学校呢和家里面有3公里的距离，所以说她每天都得骑着电动车去上学。事情呢就出在这个电动车上。由于张倩呢骑的电动车比较老旧了，所以她的爸妈呀为了激励她好好学习，就和她打了一个赌，说下次如果能够考进年级的前10名，就奖励她一辆新的电动车。那过了2个月啊，考试结束了，张倩发挥的非常不错，考了年级第8名。她的爸爸非常高兴啊，闺女啊，你挺厉害呀！直接拿出来3000块钱给了女儿啊，去吧闺女，喜欢什么样的电车你自己去挑。由于呢，张倩的爸妈平时工作比较忙啊，买车的当天呀没有跟着她去。